好，同学们，我现在面前的就是大家可能期待了已经2年时间的华为 Mate 50 Pro， 我们今天一起来给它开箱。1、2、3，当当，能看到它的镜头模组是一个圆形，然后有4个镜头，是吧？我们先看一下这个配件。首先这里有一个什么500元的什么权益卡，然后这里有一个透明的软质手机壳，66瓦的超级快充，然后这里有一根 USB-C 的充电线。好了，同学们，我们一起来见证 Mate 50 Pro 啊。上手的话感觉并不是很沉啊。哎，1、2、3。当当哦，这个银色长这个样子，能看到吗？然后我现在缓慢的旋转一下机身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光线的流转的感觉。如果我摸的话，它不是光面的，应该是有一点点淡淡的磨砂，但是并不是很强，这种磨砂质感并不是很强。然后后置4颗镜头，1、2、3、4属于中间对称排列，大家看到了吗？侧面边框是一个银色的光面质感。然后正面大家能看到吗？这里已经能看到有刘海了。我现在把2年以前的 Mate 40 Pro 放在这里给大家对比一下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是白色，这是银色哦。今年 Mate 50系列没有白色，这个还是挺让我一个白色爱好者遗憾的。首先说明，由于评测还没有解禁，今天的视频里只能和大家讲讲这次外观和设计上的改变。我争取用这个视频把外观讲透。首先，镜头设计是这次非常明显的改变，毕竟Mate 40系列的圆环设计过于成功，可以说是华为手机设计的一个巅峰，无论是美观度还是辨识度都达到了顶点。所以刚刚开箱 Mate 50 Pro 看到这4个镜头，你们4个有事儿吗？和 Mate 40系列最大不同在于前代镜头呢是融入在黑色圆环之内，而 Mate 50系列华为则有意将镜头与模组的颜色进行区隔，4款新配色。银色手机呢镜头模组就是银色，紫色手机镜头模组就是紫色。很显然，华为压根儿就没有计划让镜头和模组再次融合到一起。当然，如果你很坚持一体化的风格，那么黑色玻璃和黑色素皮2个版本的镜头模块是纯黑色的，可以让镜头在视觉上不那么突出，但是相应的辨识度也下降了呀。毕竟圆形火了之后，现在各个厂商都有那个大黑圆的手机设计了。这次后盖采用完全中轴对称的设计，包括闪光灯、降噪麦克在内的一系列开孔都布置在了手机中轴线上。如果我们用手指轻轻划过镜头模组，你会发现在这里有一个很细微但是很优雅的设计，没错，就是巴黎丁纹。这种丁纹最早灵感来自于中世纪欧洲，他们以钻石排列出的建筑装饰设计，古典、优雅、硬朗、精致，现在则常出现在腕表和豪车之上，通过细小的4角锥形交叉组成去提升质感。特别说明，如果你要选择黑色系的 Mate 50，那么巴黎丁纹圆环会以金色去呈现。我把 Mate 40 Pro 白色版本放在旁边做一个对比，如果我现在去提问大家哪个好看，相信评论还是弹幕将会以压倒性的优势去宣告40系列的胜出。但是我也有一个信息想和大家分享，就是我开箱的那个瞬间确实完全不习惯，和大家一样，但是我使用了2天，我现在就有一种以前那个 TVB 电视剧里边男女主角一开始见面，然后互相看不上，疯狂吵架，然后吵着吵出感情来了，就1天不见还甚是想念这种感觉。这次手机正面也重新设计了，在40系列上争议极大的药丸挖槽被居中的刘海所取代。先给大家看一下对比啊，刘海也是完全秉承着居中设计而打造，完全中轴对称。这次正面有一个非常明显的改变，就是2侧曲面玻璃的弧度缩减了，还是曲面玻璃，但是玻璃在侧面的占比明显降低。我用这样一个镜头对比，大家能看得比较清楚啊。带来的使用上的改变就是，当你横向握持手机的时候，前代手指接触的呢是玻璃，更滑也更容易跌落，而现在握持的则是铝合金边框，更加稳定。Mate 50 Pro 上下边框进一步缩窄，轮廓要比前一代更加圆润了。握持上的话，厚度减薄，实测从 9.17 毫米降低到 8.44 毫米，确实手感上明显有提升。镜头模组这个位置倒是变厚了，从原来的 10.89 毫米增加到 11.39 毫米。这次刘海设计带来一个明显的改变，就是状态栏2侧空间，因为有刘海了嘛，所以减少了。我对比一下，大家就能看出，所有的状态栏标志都等比例的缩小了一点。在一轮闪转腾挪之后，刘海右侧现在可以最多容纳5个状态标志。那为了让顶部空间不过于拥挤，华为在设置中增加了一个纯净显示的开关，开启之后就显示信号、WiFi 和电量这哥仨。另外呢，由于状态栏空间比较紧张啊，因此电池百分比显示开启的话，
那么只能在电池之内显示这个数字。当然，你可以在设置里选择在电池外显示，但是呢，它只能在控制中心下拉的状态下才能在电池外显示。Mate 50 Pro 前面这个刘海，左侧这个镜头呢是拍照镜头，负责广角、超广角和超广角3个焦段切换；右侧呢是一个红外镜头，负责人脸解锁。所以呢，从功能上其实和上一代呢没有改变。我也特意询问了一下华为同学为什么这样设计，得到的回复是2个出发点啊，一个是机身完全中轴对称，这个思路从后背延伸到前面；另一个那自然就是辨识度，你背面一眼能看出是 Mate 50，正面也不能输啊。硬件方面，充电和前代没变，66瓦有线和50瓦无线，电池4700毫安时 X 轴振动马达，芯片。这一次是骁龙8+的4G 版本，能拿到8+不容易啊。虽然是4G 网络，但是打游戏功耗也是目前的顶级水准了。具体的游戏表现，大家期待一下评测视频。今天华为还不让说。拍照这次带来了一个全新的升级，是主镜头可变光圈。好了，我给大家看一下这次这个主镜头可变光圈啊。我现在呢是光圈全开 1.4， 所以大家看到画面上的这个镜头。它这个小镜片部分也显示的越大，然后我现在比如说往下调一个等级啊，大家注意，看到了吗？这是 1.6、1.8， 这是2。你发现这个镜头正在被遮挡的越来越小，能看到吗？这是 2.5， 这是4。所以这颗主镜头是可以从 F4 一直可变光圈变到 F1.4， 这个 F1.4 在光圈里就是一个非常大的光圈了。然后它可以在这两端之间自由的变换，从而提供给用户最需要的那个光圈效果。大光圈可以在拍摄暗光的时候去获得更多的光线，照片更加纯净；而小光圈则可以在一些场景中拥有更清晰的前后关系。另外2颗镜头呢，则是超广角和一枚3.5倍光学变焦，具体表现如何？今天华为还不让说。Mate 50 Pro 还新增了卫星通信能力啊，可以连接北斗卫星，在手机没有信号的时候，直接通过卫星来发送紧急求助消息。至于具体表现如何啊，请大家期待后续的评测。今天他不让说呀。好了，我已经把今天能让说的都给大家说了，希望能让大家完全了解 Mate 50 Pro 在外观和手感上和 Mate 40 Pro 的差别。剩下的部分我们评测见。